哑铃单臂划船不是让你这样去跳啊，也不是让你去这样练斜方肌。那么正确的哑铃单臂划船怎么做？好，首先第一步我们要找一个高物作为一个支撑点。那高度怎么选择呢？我的建议的话呢是选择低膝盖一点点，所以这个的话呢我会把它放下来一点点啊。好，低膝盖或者膝盖同高之后就差不多了。接着的话呢，我们看我们的一个脚。我们脚的话呢，得类似做一个硬拉的一个动作啊，硬拉没学会的话呢，这个动作可能会有点难度。那双脚打开，与肩同宽朝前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时候身体俯身，假设前面就是凳子，这样撑着。好，来看一下侧面的姿态。那双脚朝前，这样分开，与髋同宽，臀部往后推，身体折叠下来，上半身基本是平行地面，腰背挺直。好，这时候手往前撑住垫子，对不对？好，整个身体的重心它是什么感觉了？它比如说，我现在整个大腿后侧拉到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手轻轻往前倒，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重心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再去抓好我们的哑铃，抓好之后的话呢，大家注意哦，它的一个整一个幅度跟轨迹的话呢，它是由下面往上拉，顺着我们的大腿拉到腹部、下腹部或裤子这一位置，这样可以练到我们的背阔肌。先吸气，吐气的时候往上拉起来，好，吸气还原。好，吸气还原。同时大家注意我手肘的角度，它并没有说打得很开，没有打得很开。如果说你这样打得很开的话呢，它会偏向你的一个肩后束还有斜方肌。如果斜方肌往上耸，那就斜方肌，对不对？所以尽可能呢让手肘趋向靠近我们的躯干，拉到我们裤子这个方向，这样背阔肌才能练得到。好，我们来说一下容易出错的地方。大家做的时候尽量选择一个能做的重量，躯干尽量稳定。中轴稳定，四肢发力 ，OK， 这是要点。你看，而不是做的时候借力啊，这样去跳舞是不是？这样的话呢，并没有说你背阔肌永远都练不起来，效果就差很多。OK。